来讲一下光速跟光的折射，所以直接看到66页，66页。那我们说呢，那光既然也是一种波，所以光也有它自己的特质，也有它自己的波速。所以一般来讲啊，在真空中，光速有多快呢？每秒可以跑30万公里，所以呢，足可以绕地球7圈半，足可以绕地球7圈半，1秒钟就绕地球7圈半，所以这个速度呢是非常非常快的。那因为呢，光呢在不同的介质中，它也有不同的速度，所以呢，那代表说不同介质、不同波速，那这之间必定就会发生一件事情，什么事情？折射 ，OK 吗？所以什么是折射呢？来看好了，如果这里有一个界面，这个界面呢是介质的面，那这个介质的面呢，它上面一定会有一条很重要的线，这一条线叫什么线？叫做法线。所以法线记住，永远都垂直于界面，法线永远都垂直于界面。所以今天如果有一道光直接这样子打下来，那呢，一般来讲我们会说，这里就是入射角嘛，对不对？那反射角是不是就在这里？所以这里就会是反射角。所以记住，入射角要等于反射角，对吧 ？OK 吗？可以接受吗？所以呢，在上面这个介质呢，可以这样子。可是到下面这个介质呢，它会发生一些状况。所以我们先来假想一下，第一个，如果呢，上面这个介质跟下面这个介质，它跑得一样快的话，那这个时候呢，这个光会怎么跑呢？这个光会直接不会产生偏折，就会直接往前冲 ，OK 吗？但是偏偏说，这个光会怎么样？这个光会变慢。所以呢，假设变慢的话，来不要忘记，之前我教你们做笔记，如果会变慢的话，记住第一个，法线会抓人，所以法线会抓人，怎么抓呢？来，因为呢，你这里快，上面快，下面慢，所以你跑得比较慢，你就会被鬼抓到，对不对？像鬼抓一样，你就被鬼抓到，所以一抓到你就会凹过来这里，所以凹过来这里，这是哪一种状态呢？就是由快到慢的状态，你就会被法线抓住，有没有问题？好，那反过来，如果上面比较慢，下面比较快，这时候光跑到这里来，这时候法线抓不抓得到？抓不抓得到？抓不到，所以抓不到它就会走这一边，所以这里就是由怎么样呢？由慢到快的介质的时候，它会产生的折射，会产生的折射。所以除了法线会抓人以外呢，再记一个东西。那我们说啊，那这个地方是不是这个线我们把它叫做折射线，对不对？有没有问题？所以代表折射线跟法线的夹角，这个角就叫做折射角，对吧？所以来看哦，那在这里入射角很大，折射角很小，所以代表上面比较快，下面比较慢，对吧 ？OK 吗？所以呢，这时候呢，我们呢再记第二个东西，记住了，第二个东西叫做什么呢？大角对大 V， 大角对大 V， 大的角度就会对上什么？大的速度 ，OK 吗？所以你上面的角度大，下面的折射角角度小，大角对大 V， 小角就对小 V， 所以代表上面快，下面慢 ，OK 吗？那呢，如果你以这个来看的话你看这个折射角超大，所以呢，入射角很小，折射角很大，所以代表大角对大 V， 小角对小 V， 上面的角度比较小，下面的角度比较大，所以上面跑得比较慢，下面会跑得比较快 ，OK 吗？